化真正赞，意气风发真厉害，人才辈出优树海，好山好水招你来。各位亲爱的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台语人麦克斯软 Max 软。本节目由九四地瓜叶赞助播出。今仔日呢真特别咯，今仔是中秋节的特别节目，咱今仔日是用这个访谈的方式来进行，因为人讲这个月圆人团圆啊吼，中秋节就是爱人多才闹热。今仔日真欢喜有咱的助理主持人 Sophia。大家好，我是 Sophia， 今仔日真欢喜来到 Max 软的节目，来伫只甲大家问好，中秋快乐哦。好，谢谢 Sophia。今仔日有咱的这个特别来宾吼，有咱这个一起听不腻的 Kiki。大家好，我是 Kiki， 耶、yeah! ！今仔日真欢喜来到麦克斯软的节目。大家好，我是台语人麦克斯软 Max 软。啊，真趣味啦哈！因为 Kiki 呢嘛是有咧做这个 podcast 哈，一起听不腻。阿伦呢是好朋友。大家互相闹开求进步啦！啊，今仔日呢嘛是咱这个 Sophia 第一届来录这个 podcast， 啊，所以今仔日就会好好来发挥，好好啊来问这个 Kiki， 因关于做这个 podcast 的过程。Sophia， 看你对 Kiki 有啥物好奇的所在，你尽量甲问落去。大家好，我是 Sophia 吼，我今仔日头一届录这个 podcast。对我来讲是处女座，所以我把我的第一届个交予 Max 软啊。我最欢迎咱今仔日来的迄个特别嘉宾，就是咱的 Kiki 哈。Kiki 伊本身哈，就一阵我甲伊认识的时阵，伊在讲有对咱台湾的小农有一寡帮助，对咱的这个农产品，另外搁做一个加工的生产。我有亲自吃到伊的果酱水蜜桃诶，阿哥来啊，真正是有够好食诶。咱台湾诶上界厉害就是咱诶水果，小农拄好疫情这段时间，大家足辛苦诶，所以因诶发心互我足感动，所以我嘛带动足侪朋友来甲交关。啊，这个理念咱个交互Kiki来甲人讲，伊啥物会想要做这件代志。雄雄感觉大家代志拢有够溜诶，我怎啊丢弃咯？Kiki 是台南人嘛，对吧？对，我是台南人，正港的。这个九四地瓜叶，这个理念啊，甲恁是安怎做？对，这个头先这个理念是想要帮助咱的农民哦，因为阮就是实在一个农民，伊种几啊家的山啊，哦，啊，不过即马疫情的关系，拢落了了，嘛是做唔甘的。啊，即马就是爱甲这个农民来斗三工，来斗销这个山啊，啊，不过山啊就是伫台南啊，行伫路里踢到山啊，所以我就甲加工。变做山药饼，诶，卖去到北部、东部、中部，拢会使予全台湾的人食会到，一个阿伯好食的山药。哦，事实上，咱台湾尤其是药证遐的山药，真正有够好食。我逐天拢食够侪，食到吼皮肤会去掉的时阵，搁去买泡剂，啊，搁去食泡剂来解毒。啊，不过真正迄种甜度好食的程度，吼，咱真正爱不释手。啊 ，Kiki 伊唔了了做山药呢，我记得吼，几哪行吼，我拢做爱的。对，因为伫咧疫情的时阵，我嘛有走北部去司马库斯摕咱的水蜜桃倒来，卖予南部的人摕。也毋过水蜜桃啊，佮有酸啊，佮有水梨啊，遮的水果呢，虽然是拢足好，啊，毋过水果有一个保鲜期，哦，啊，若是过了伊的保鲜期，就会歹去嘛。所以，阮就是爱甲即个保鲜期佮水水的水果咧，加工阮做果酱，甲伊上水上好食的风味保存落来，哎，当放伫冰箱冷藏，买当。拿来抹香，拿来加气泡水，拿来混迄个优格，拢袂歹食，敢有食过？哦、哇，够好食！变化会遮多呢。对，索菲亚，你讲泡剂啊？泡剂，哎、欸，泡剂的工艺我嘛真正袂晓讲。破布纸哦，破布纸对。破布纸，伊是都伊个生产的季节都好，甲咱个山药都好同齐时阵。伫阮南部人家有阵时啊，因为食足济山药，啊山药人本身讲会较毒。啊，所以讲皮肤但是啊会了会啥物货，啊，搁最神奇的就是这个破布纸，这个破剂伊就是会当起来解毒。不过伊个加工的过程，其实这个破剂是真辛苦，啊，所以有个人甲做吼一个冷冻了，其实有阵时放伫冰箱买当食几冬的，啊，起来蒸卵还是炊鱼啊拢会使。啊，不过重点吼，唔是破剂食啦，重点是咱这个台湾小农吼，咱大家拢知影讲农夫吼咧种田，即下拄着台风啊，吼，也是拄着一挂天灾啊，是啥物货，拢足辛苦的。啊，所以嘛是足感谢讲 Kiki 因的迄、那个因的即个心，互我感动着。
所以伫阮遮吼，我感觉咱帮助农民吼，像我也袂晓种田吼，也袂晓做苦工，就做到遮尔。啊，毋过因的物件真正吼，我食甲会得志啦。谢谢谢谢手臂啊，谢谢麦克斯软的支持。嘿，啊，其实恁除了山药，阁有卖啥物其他的产品？阮除了哇，阮季节水果呢，嘿，规年冬天拢有诶。啊，像即卖咧，恁是咧卖啥物？最近就是水梨啊。水梨啊。嘿，水梨啊，伫咧中部水梨啊，哦，真正是赞诶哦，阁采阁多汁。因阁有够认真咧伫椰子啊，嘛有咧做有菜单。啊，最近有两种产品我足期待，我是已经订了，啊，未食着啦。敢那是奶酪吼，对，啊，搁一个是啥物？奶冻，奶冻啊，嘿啦，奶冻甲优格，啊是新鲜水果做的，啊我是无食着，啊不过我想讲应该是袂歹食，大家有介有哪会当吼，甲问看卖啊。这个 Kiki 的资料，你若是有兴趣要订因的产品，会使去咱这个 FB 粉丝页吼，九四地瓜叶，甲因高官甲因支持。啊，过来要想要问这个 Kiki 啦，恁有做这个 Podcast？一起听不腻，有甲恁的这个本来的事业有这个结合无？还是讲恁做这个一起听不腻，一开始是为虾米要做这个 podcast？ 哦，一开始真正就是为着好耍这件代志尔。哦，因为恁我知影恁本来嘛有咧做这个音乐的这个部分呐。对，我有咧做音乐的演出，好，不管是咧接迄个结婚呐、啊，吼，娶新妇嫁查某囝，还是咧办什么活动呐、啊。买粿啦，春酒啦，嘿，我拢有咧唱歌，也是伫个餐厅驻唱拢有。啊，嘛有主持嘛，对吧？拢有，也毋过即马就是疫情的关系啊，大家知影即个疫情实在是吼，大家足艰苦的。马记，那咱用正面甲思考啦。对，啊，就是因为用正面思考，所以我就感觉讲，无我就是甲即个线下转做线上，吼、哦，来甲我的音乐就是唱互大家听。啊，来带来一挂故事，啊，一挂故事，音乐的故事，啊，背后阁有一挂咱平常时啊的日常，来甲大家讲啊，不要忘记我们。有一集啊，是讲这个五月十一迄个播嘛，就是沈文成唱的。对。嘿啊，因为这条歌我嘛足介意啊，因为伊有讲迄个中港交流道。对。因为我是中部人嘛，啊，所以这个中港交流道对我来讲嘛是有。感情对对啊，这嘛甲恁本来咧做的事业有关系嘛，你嘛常常伫咧公路上安尼伫遐咧走，对无？嗯，对，就是伫路里安尼走动的时阵嘛是安全爱注意，啊嘛是有一挂辛苦的所在，比如讲水蜜桃这个物件，伊就是较娇贵的物件，啊我就是爱趁伊青青紧甲位山顶安尼走来平地。啊，南北安尼运送，其实路顶拢有一挂问题，吼，即个做娇贵水蜜桃会有一挂受伤，所以阮就爱伫遐赶路的时阵，有淡薄心酸啊，安尼弹我想是感觉有感动啊。还够背景音乐支持、啊。对，啊，所以有当时阮会困休息站啊，中西车西了忝就困休息站。哦到感动，啊！是赶落来南部安尼送，互南部去。真辛苦呢，足心酸。啊，是你，没啦，那是正面思考啦。真个是嘛，足趣味，足快乐。对，换一个角度，其实迄嘛是，下当无，毋是一种幸福。不管你送来水蜜桃，遮尔甜，遮尔好食，有感动的气味。所以一起听不腻，主要就是咧介绍歌曲。对。是，你感觉你拢选啥物款的歌？哦，我拢选欢喜的歌。欢喜的吗？我讲的是我家己欢喜的歌。唱了欢喜啦，我是知影一挂拢足经典的。有落感情的。有啊，搁有阮的粉丝有点歌，唔知迄个粉丝听了有欢喜无？有啦，一点做欢喜。我知影像有一挂这个歌曲像。江南嘛，吼，对，那个这个当爱已成往事，正经有在听啦，对啦，有啦，有在听啦，哎呀，啊，大家也再去 podcast 吼，啊，搜寻一起听不腻，嘿，我知你嘛有伫咧驻唱嘛，对不？对，啊，你拢伫什么款的所在驻唱嘛？甲观听众朋友安尼介绍一下，对，分享一下，咱拜五拢伫咧新华的鸡肉场遐驻唱，吼，每礼拜五的下暗。啊，拜一的下暗伫咧大冈山的官方听乐景观餐厅，遐有足水的百万夜景会当看哦。嗯。哦，所以恁阁爱驻唱，啊，阁爱卖农产品，对，啊，阁爱做 podcast， 对，够灵精呢，够灵精，那真厉害。啊，
啊，这个Kiki今仔真难得来上咱的节目啦，啊，搁有咱这个中秋节要到，大家吼在送礼的时阵，会使参考咱九世地瓜叶，吼、哦、啊 ，Kiki 这搁有啥物要广告的无？紧互你广告，今仔是恁赞助播出的，哦，太棒了，时间交互恁来广告。好，欢迎线上的朋友会当去咱的粉丝团九世地瓜叶，咱内底有不定期的一挂农产品的来介绍，啊，搁有咱的手作果酱。啊，搁一挂清茶、芒果加工的冰角，都会跟线上的朋友来分享。咱支持小龙鸡的吃好爱到些波哦。哦，啊，若要甲恁联络，就透过这个粉丝页，就是地瓜页，透过咱的粉丝团就会使啊哦。所以咧，咱台语人的听众啦吼，相信拢是爱台湾、爱土地的这个听众吼。啊，这个咱就是地瓜页 Kiki。因真认真吼，对咱台湾的这个小农吼推广农产品，啊，佮有这个音乐吼，希望大家会使多多甲支持吼。啊，我买甲因的这个资讯放伫我这个 podcast 的界面内底。啊，今仔日真欢喜嘛，有咱这个助理主持人吼 ，Sophia， 你感觉讲，若是有一天你有法多做 podcast， 你要做甚物款的主题？哦，啊，即间我要做，我就是要甲大家分享迄个吃喝玩乐到小宝诶，即个 podcast， 是讲目前有一挂 idea 产生，啊，毋过即块对我来讲实在是初体验，真正有做起来，我个会甲台艺人愿意来做我的特别嘉宾，安尼，好，大家希望大家会当期待一下。好啊，无问题吼，因为咱知影 Sophia 伊的声吼，甲伊个人的气质吼，恁无看到伊吼，真正足可惜的。伊就适合做咱贵妇路线的，做贵妇路线的吃喝玩乐哦，咱真期待。啊，索菲亚最后这个中秋节吼，有啥物要甲大家讲的无？这个中秋吼，伫咱中国吼的节气内底吼，是一个最重要的日子，等于讲月圆人团圆嘛。伫浙江嘛特别，迄个暗时啊，迄个风景，啊，搁迄个风安尼轻轻的吹来，啊，咱大家。一口罩人今年是袂当烤肉啦吼，啊，毋过坐做伙下茶吼，食月饼啊，食油啊，安尼嘛是一种真好、真趣味的代志吼。啊，希望大家今年的中秋，咱希望这个疫情较紧好过去的，咱的日子会过咱过了愈来愈快乐。安尼多谢大家。好，今仔真欢喜有咱这个Sophia甲Kiki来到台语人节目的现场，啊，希望咧今年的中秋节，祝大家这个幸福美满，大赚钱。啊，咱今仔日的节目就到这，感谢大家的收听，期待未来咱大家空中再相会，拜拜，谢谢，拜拜。拜拜。